第四十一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星期日晚在尖沙咀文化中心举行。最佳电影由闹出连串风波导致电影下架的《吸19岁的我》夺得。影帝影后方面 ，Sammy 郑秀文先后十次获提名金像奖最佳女主角，今年终于凭住《流水落花》首度荣膺影后殊荣。她上台的时候已经忍不住揽实好朋友颁奖嘉宾的刘德华，期间亦都不时啃烟。对我来讲，从来都好像是遥不可及，但有阵时又觉得是只是一步之遥。的确，多年来屡次获提名，但是最终失落的 Sammy 表现感性一面，亦都表现佢兴奋的一面。我真的好开心啊！同埋，我今次终于唔使喺个赛道上面企喺后面默默咁陪跑，我终于可以昂首咁样冲线，我系冲线嗰个啊！多谢你哋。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知道？我等等花儿也谢了。多谢。而赛前影帝之争非常之激烈，最终由刘青云凭住《神探大战》第三度勇夺影帝宝座。咁如果大家真系有梦想，而肯努力的话，而且你又够长命，你的梦想会有一天呢会很奇怪地又带点遗憾咁实现。但是不要紧啊，世事岂可尽如人意。我亦都好多谢在镜头面前的你，我亦都好多谢所有热爱香港电影、热爱香港的朋友，掌声又好，嘘声又好，我都接受，因为总好过冇声。多谢。最佳导演就由《神探大战》的韦家辉夺得，佢都凭住电影第三度获颁最佳编剧奖。